好，我们即将要开始介绍混音了哈，把所有的音乐素材我们录的声音都录好了，我们要开始做混音。不过在这之前，我要先教大家一个小技巧，很重要，因为我们好不容易录的这些声音，万一不小心动到删到，又不小心按到存档，那都是非常大的遗憾。一想到重做，我们简直眼泪都快掉下来。那这个时候怎么办呢？建议大家，你看，我们选取某一个部分之后，我们再按编辑，这里面有一个东西叫做复制。好，我已经把这一段声波复制下来，然后接着还有一个东西叫做贴到新增，我们贴到哪里？贴到一个新增的声音上面。好，这段声音会跟刚才的一模一样，只不过它只有我们复制的这一段而已这也是一个选取的好方法你听各位观众大家好。好，那这一段呢也是一样各位观众大家好。好，我们不要在原来的声音上面做手脚，而在新的这一段上面做手脚。万一这一段失败了不会影响到原来这一段。那么这一段甚至存档一开启以后，我们把这个档案一开启以后，我们就把要的复制下来，接着就可以把它关掉，完全是在这个新的声音上面来做动作，以免不小心动到我们重要的声音。这是一个小技巧。